阿舍是佛陀时代中印度摩羯陀国频婆娑罗王及皇后维提希的太子。少年阿舍是勇猛无畏，但不失耿直，一心渴望成就转轮王基业。阿舍是和佛陀第一次相遇时，对话非常有趣且富有启发，为日后阿舍氏的人生之路的转向埋下伏笔。这是我的儿子阿舍氏，快去行礼。不好意思，我不会给任何人弯腰行礼。很好，在外力的威胁下妥协是不对的。我的意思是，没有尊重何来行礼？不用担心，我理解。没什么值得我行礼的。你的剑很不错，你亲自铸过剑吗？我是王储，为什么要亲自来？是啊，王储不需要懂得如何铸造刀剑，但是铁匠要交给你一把宝剑的时候，你如何辨别它品质的优劣呢？我会试其锋刃，挥舞它来感受品性。就是说你不会急着下结论，除非亲自验证。没错，若是对阳光，又该如何测试它的热度呢？这很难说。简单，非常简单。世间万物或许热量，是根据自身的需要。草叶静立生长，也高不过向阳花。棕榈也是如此。棕榈为了获取阳光可以长得很高。你说得很对，树木强壮且宽广，棕榈常高入天际直插云霄，意味着自然法则就是成长。我去整理下再来见你。他还不懂事，我替他向你道歉。他无畏的性格给我留下了很深的印象。这是阿舍氏和佛陀的初遇，然而这次相遇却影响了阿舍氏的一生。阿舍氏和佛陀寥寥数语的对话中却谈到了三个大的主题。首先，佛陀赞同阿舍氏在外力的威胁下妥协是不对的，人不应该屈服于外力，应该遵从自己的内心，一切出自内心的渴望才有最大的动力。后来的阿舍氏在做错了很多事后能够及时反省忏悔，又愿意遵从内心的意愿皈依佛陀，这说明阿舍氏其实是一个内心灵敏的人。第二，佛陀问阿舍氏如何鉴别宝剑的优劣，阿舍氏表示会亲自挥舞感受宝剑的品性再做判断。佛陀由此告诫阿舍氏不要盲目固执，不要轻易下结论，一定要先考察清楚再做结论。第三，佛陀问如何测试阳光的热度，引出万物都在追求成长的道理，但事物成长的高度是基于自身的需要的，事物的愿望和各自的需求不同，因此草叶高不过向阳花，向阳花高不过棕榈。佛陀这三个主题的谈话令人耳目一新，都指向遵从本心，认识自我。这些法语就像一块石头落入湖面，让自视甚高的少年阿舍氏内心震撼。和佛陀的对话让阿舍氏为之结舌，但他亦遵从了内心的感受，向佛陀礼貌请辞，为尊重佛陀起见去换了衣服再来。就这样，阿舍氏和佛陀的第一次相遇时就已经一颗道种深种，他日这颗道种必定会生根发芽，茁壮成长以至绿树成荫。阿舍氏在经历了弑父和佛陀作对，犯下种种罪行之后，能够幡然醒悟，至诚忏悔，最后成为佛教事业的忠诚护法。原来遇见佛就是最美的姻缘，人生就有解了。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